家里的人最近经常咳嗽，痰也比较多，常觉咽喉卡痰，虽然吃了很多药，症状有减轻，但仍然继续咳嗽且痰量很多，因此我向一位老中医请教了一个食疗方法，既能治疗咳嗽，还能预防感冒、发烧和流鼻涕。今天我要分享这个食疗方给大家。如果你最近经常痰多咳嗽、喉咙干哑，那就跟着影片了解一下这个方法吧。首先准备一颗白萝卜，该萝卜性平味辛，生吃或熟吃都可以。萝卜富含多种维他命、微量元素和膳食纤维，有助于促进消化、美容、抗衰老、利尿、通便和润肺止咳。白萝卜含有芥子油、多种膳食纤维、淀粉酶等成分，有助于增强食欲，加快肠胃蠕动，促进消化，并帮助夏季消化。对于腹胀、腹闷、食欲不振和消化不良的人非常适合。白萝卜富含维他命 C， 多种维他命，具有抗氧化作用，可以预防黑色素沉积，帮助阻止色斑形成，从而具有很好的美容养颜、抗衰淡斑，使皮肤细腻有光泽的功效。白萝卜富含纤维素，可以润肠通便，预防大便干结，改善小便不利的作用。白萝卜有润肺止咳、化痰消带、生津祛痰的效果，可用于改善肺热上火导致的咳嗽不止、咳痰不利、喉咙肿痛等等。而且白萝卜性凉味甘，其中所含的维他命、微量元素锌含量比较丰富，能够有效的提高身体的抵抗能力，止咳化痰、理气的功效，可以疏解包括感冒在内的多种疾病。白萝卜里面含有多种氨基酸、微量元素，我们把白萝卜煮成汁水喝或者榨成汁，可以促进消化，并对于恶心呕吐、溃疡都有很好的帮助。接下来再准备几颗红枣，先加入适量的清水把红枣清洗干净。红枣含有丰富的维他命 C， 被称为天然维他命丸，还含有果胶和黄酮类物质，可以促进体内胶原蛋白的生成，可以改善皮肤松弛的状况。所以红枣有非常好的滋养肌肤、延缓衰老的作用。红枣含有丰富的铁元素，铁是人体生长和代谢所必需的重要矿物质，可以帮助改善身体血液循环状况，促进血红蛋白的生成，有非常好的补血活血的作用。尤其是女性朋友，可以适量的多吃一些红枣。要注意的是，红枣含有一定量的糖分，吃太多会增加血糖水平，对于糖尿病患者不利。搭配食用红枣和白萝卜可以提高食欲，疏解胃胀和恶心呕吐的症状。红枣含有蛋白质、糖类、脂肪、有机酸等，它可以促进肝脏合成蛋白质，并且可以养肝护肝，对于脑细胞补充营养也有很好的作用。红枣还含有葡萄糖、果糖、蔗糖、维他命 C 等营养物质，能够补血益气，使脸色红润，还能抑制黑色素细胞的合成，有美白和淡斑的效果。经常吃红枣也可以美容驻颜，但是枣核一定不要食用，因为它比较燥热，必须去除干净。再准备一些生姜，我们把生姜洗干净。生姜味辛性温，归肺脾胃经，具有解表散寒、健脾且养胃的功效。它可以治疗风寒感冒、消化不良、咳嗽痰多、喉咙肿痛等病症。生姜性温，具有发汗解表、祛风散寒的功能，可以用于治疗风寒感冒，有助于驱除体内的寒气，使风寒感冒的症状尽快的疏解，因作用较弱，一般适用于风寒感冒的轻症。红糖搭配起来，生姜能够入脾经和胃经，且性质温和，具有健脾养胃的功效，能够改善脾脏的运化能力，也可以促进胃液的形成，从而增进食欲，改善消化不良和食欲不振的症状。生姜性味，可以温中散寒，多用于治疗焦虑引起的冷痛和呕吐的症状。对胃寒呕吐最适合的，生姜入肺经，药性温和，能够温肺散寒、化痰且止咳，多用于治疗肺寒咳嗽。不论是因为风寒外感，或冬天天气较寒冷，我们可以使用生姜泡水来驱寒暖胃。生姜中含有一种称为姜油的挥发性物质，姜油是一种天然的精油，主要由多醇、香叶物质和香料成分组成，
例如姜黄素、贝塔葡萄糖苷和姜油酸。这些物质被认为具有许多生理功效，例如抗炎、抗菌和镇痛作用。另外还有兴奋动脉的作用，可以加速血液流畅，从而给大脑提供更多的氧气，增强大脑的活力。接下来，将准备好的食材放入密封瓶子中，再加入1勺蜂蜜，摇匀后冷藏1晚，第2天即可食用。每次取出1大勺放入杯中，加入温水冲泡即可，注意水温不能超过30度，因为较高的温度会破坏蜂蜜的营养。蜂蜜富含葡萄糖、果糖、蛋白质、维他命、氨基酸、矿物质和活性酶，可以改善脾胃虚弱引起的脸色苍白、润肺消燥、舒缓咳嗽痰多、喉咙不适等问题。果糖和葡萄糖易被人体吸收，可以促进肠胃蠕动，对便秘有很好的作用。此外，蜜浆味道特别好，有很好的滋补作用。白萝卜红枣茶可以经常喝，特别是当口干、咳嗽痰多、喉咙不舒服时，更应经常煮点喝。如果最近经常咳嗽痰多、喉咙不舒服，可以试试这道白萝卜红枣茶，效果非常好，还可以预防感冒，增强身体的抵抗力。做法也比较简单，喜欢的朋友们可以收藏起来试试。今天就分享到这里了，喜欢我的影片请按赞及订阅，多多关注并转发，感谢您的鼓励与支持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